他的肠道经营不好，他的肠道非常多的坏菌，坏菌的毒素很多，他的肠道就会有漏肠的现象，就漏肠症。漏肠症，我们就把它延展到所有的自体免疫疾病，因为食物的分子会不小心跑到你的身体，会造成很多医师无法鉴定的文明疾病。我刚刚讲的症候群，很多文明疾病无法找出原因，好像都跟自体免疫有关，跟你的肠道有关，跟你的肠道破洞有关，跟你的肠道坏菌太多有关，跟你长期使用抗生素有关，跟你喜欢吃 buffet 有关。所以我们把问题拉回来，我们知道怎么做肠道的保健，你就可以免除这些困扰。那我在这本书提出了后抗生素症候群，这个名称不是我发明，但没有很多学者提。那是我们在所有的资料里面知道抗生素对人体产生非常大的祸害。40-50年，人类在用抗生素，用到今天，所以我们的健康都不好，因为你的肠道被抗生素祸害了。也就是你吃了很多肉，你吃了很多饭，你在养肠道的好菌，你打抗生素，抗生素在杀掉你的好菌，所以这样的状况下，我们肠道都不健康，大部分人肠道都非常糟糕。所以后抗生素症候群就是这样引起的，因为你的身体会有很多跟霉菌相关的。跟真菌啊、真菌、霉菌类、真菌类跟霉菌相关的感染，所以很多妇女会有一些妇女特殊的妇女病瘙痒，会找妇科医师。其实源头都是你用抗生素，都是你上礼拜用的抗生素，因为抗生素跟霉菌是同一个家族。你吃了抗生素杀掉你肠道里面的细菌、好菌、坏菌杀掉之后，剩下霉菌，所以霉菌会在那一个时间。我们身上的寄生虫就是这种，当环境适合它生长的时候，它就会繁殖，它就会在你的身体造成伤害。所以很多妇科疾病其实源头就是抗生素，这个我们在益生菌的课在详说。所以简单做个这一部分的结论，肠道保健，各位，我不知道你能不能理解肠道保健有多么的重要。肠道保健跟什么有关？跟益生菌酵素有关。肠道保健跟什么有关？跟你的饮食跟食熟食有关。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听懂？好，所以这些观念你都要消化，你都要思考过，变成你自己的东西，变成你日常生活的一些准则。所以最后跟各位提，癌症它不是绝症，癌症绝症是医生说的。每一堂课我都要这样讲，这个东西一定要重复不断的呼吁。纠正各位的错误观念，你现在医疗的框框的思维里面被他们限制住了。你跟着医生这样思考，你觉得这个病很可怕，你觉得这个病是绝症救不活，那是医生的经验法则。可是用我们的经验，用我们这个业界，用自然医疗的角度看癌症，它是绝对可以治活的，它是绝对可以复原的。可是癌症病人应该怎么吃？癌症病人应该吃生食。有没有医院煮熟食给癌症病人吃？有。有没有医生叫癌症病人要回家补充高蛋白？有。要吃一点补。因为他们没有把这个重点精髓掌握住。所以各位，你周围只要有癌症病人，麻烦你回去讲，麻烦你提醒他，请他不要再吃熟食。他可以吃任何东西，就是不要吃熟食。可是选择好像有限，叫他吃生鱼片好了。癌症病人怎么吃？只有一个方向，没有吃熟食的资格。好了，所以鸡汤这个东西是不是癌症病人吃？是。我第一次在书店办签书会，在演讲的时候，就有一个小姐问我这个问题。我们讲早餐讲，这个小姐非常有智慧，问我一个问题。这个问题，她说：“那我早餐不吃，跟吃错，哪一个可以选择？你建议我吃错还是不吃？”不吃。标准答案，我跟她讲这个问题真好，答案就是不吃。不吃死不了，因为你吃错了，身体负担了。不要吃，把能量保留给身体。
不要觉得不吃好像要死，对不对？没有吃东西，小朋友好像没营养，营养一堆。为什么？你只要吃这些东西，只要你喜欢吃饭吃肉，你的吸收不好，你还是没营养啊。所以我们该怎么吃？像这样吃，是不是各位？如果你是中年人，基本上8、9成。如果你是中年人，你是不是可以把自己思考成一个癌症病患，把自己想成半个癌症病患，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可以这样想嘛。然后如果这件事不小心是真的，对不对？好，如果你可以这样思考，你该怎么吃？你是不是要提高你吃生食的比例？对。如果叫你花钱买东西，不用了啊，我叫你要做保健，对不对？所有决定在你身上，因为这件事就是一个我们领会，希望各位满意。哎，最近我碰到这个问题，所以我想提出来。很多人在跟我挑战，食物一定要煮熟吗？食物一定要煮熟才能吃吗？所以我问朋友，现在我们这个空间里面细菌多不多？多。密闭空间哦，细菌多不多？非常多。你怕不怕？不怕。你为什么怕食物里面的细菌？因为有一点思考的难点。我们很怕食物里面有细菌啊，好怕。可是你每天在外面跑对不对？细菌一堆病毒一堆你都不怕。所以这些细菌病毒每天都跑到我们身体，我们身体就把它处理掉。你早上没有咳痰，你身上很多毒素，你身体在帮你解决，在帮你处理，这些都是你前一天不小心跑进来的东西。所以食物不一定要煮熟才能，这是一个错误观念，这是妈妈的错误观念，错误观念。不要再问我农药、虫卵这些东西洗干净就好了，你还问我洗不干净？用的水对就对了，用的水对是不是洗得干净？还不够是不是？好像不大相信我。所以是营养不够还是吸收不良？吸收不好。很多妈妈觉得小朋友营养不够啊，可是你教给他吃的食物，他的吸收不好，营养还是没进去。所以你要理解，当身体没有能量的时候，我刚跟各位解释，你吃饱饱的，身体没有能量的时候，那些营养是没有办法吸收的，那些营养是送不到的。所有营养都排泄掉了，都留在都排泄掉了，所以这个就是一个思考角度。很多妈妈要跟我争，小朋友一定要吃什么吃什么啊，一定要，这也是一个问题。我们这样讲完，你都可以懂，食用热量之后才有体力吗？对，那是一个生理回路，那是你设定好的生理回路，你觉得那是对的，那就对。当你不吃热量的时候，你有一个新的生理回路，你也很满足，那是健康的生理回路。所以我看的那个生食的书，让我体会很多。国外的生食的团队，全部吃生食的人，都不吃熟食的人，他们对于健康不生命的自信，我从阅读中我就可以感受到。那个作者非常有自信，他到处演讲，在美国、加拿大到处演讲。他们的组织就是完全吃生食的。这些还有个特色，我跟各位提，还有个特色，他们70岁的皮肤都很漂亮，皮肤都发亮。吃了20年生食的人，皮肤都发亮啊，还有过去皮肤的斑点。所以我发现很多太太大概40岁，脸上就有一些斑，这些斑跟你使用的化妆品有一点关系。好，这些斑要怎么除掉？把它遮掉吗？透过能量把它代谢掉，透过酵素把它分解掉。所以我在采取这个饮食方式前，我这边有一个斑，因为开车喜欢帅，这样子晒太阳，我这边有块斑，现在不见了。这个我太太有发现，不见，不知不觉就消失了，分解掉了。所以你脸上如果有斑，不要觉得你一定要靠化妆品、靠整形，没有，你只要吃得对，假以时日，它就不见了。好，可是那个成年的老人斑，你不要跟我讲说因为他日子也不多，基本上没机会。所以我们在彩虹处方提出了这2句话，我们做结论，希望各位能够理解为什么我们针对这2件事，我们有这样的主张：能量取代热量，少量取代过量。这是不是我讲了整堂课的重点？是。然后我在这本书的新版本里面，
出版前，编辑需要我写一些东西放在书上面，那我就想了2句话，我觉得这2句话我自己很满意，所以我在今天的课提出来跟各位分享。吃的意义不再是美味、满足和营养，你要对吃有一个新的见解，经营出有效率的能量生理。能量生理，我今天跟各位解释了。这句话是：生病不再是抵挡不住的意外，而让它成为生命中永远缺席的访客。我们文字造诣还不错吧？结束前，我希望跟各位，如果你今天对这堂课，对这样的概念，你觉得受益良多，我觉得你不要小气，你知道吗？不要太内向，你勇敢的跟你的周围的朋友讲。如果各位有企业界的朋友，你觉得这个理念值得去跟全台湾、全人类分享，你觉得我们有这样的力道，我们有这样的使命，我们有这样的职责，请你帮助我们，因为协会非常需要资金，我们需要非常多的力道，站到台湾的每一个角落，跟所有人分享我们这套理论，因为我们觉得它是对的，它可以帮助非常多的人。让我跟刘医师、刘秘书长的声音可以让很多人听到，让我们一直在外面呼吁，所以各位一定要站出来支持我们，谢谢。